各位现在应该可以看到，我后面有四个那一个层架。刚刚钟总其实说明过了，实际上这每一个层架上面都有100个模块，每个模块都是一个 Y 上的 node 节点。那目前我们在实验室里面总共架了1000个的节点，那只是因为就是说我们用 AMO 的方式去测试，那没有办法全部是挤在同一个办公室，不然我们没有办法去达到一个分级的目的。目前我们的做法是在 root 端这边加了 10 dB 的衰减。那再来就是每一个板子的那一个splitter 上面，其实大致上都有15 dB 的衰减，所以就是透过这一种添加衰减量，然后再来摆放不同的位置，让它去达到一个分级的目的。那今天因为时间关系，所以实际上我们在之前已经把它都架设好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先给各位看一下目前的拓扑图。各位现在画面上应该可以看得见我们现在绘制出来的拓扑图。您可以看到目前这个部分的话是一个6级的网络，您可以看到它总共的话它是有1001个节点，那包含了 LBS，就是我们称作的那个 Border Router。那1级的节点是378个，2级的是321个，那到后面的级数就越来越少。实际上，这也跟我们在现场场景上应用比较相近的一个场景，就是说，大部分的节点都会是处在一级、二级，只有很少部分呢会掉到后面的级数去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您可以看到这个拓扑图上中心这一个红点就是我们的 border router。那透过不同的颜色，我们就可以知道每一个节点它的是属于哪一级。比如说，我们可能随机选取这个节点，你就可以看到。右上角它就会有这一个节点，它被分派到的地址，那在它自己本身的 EUI64 或者是你所谓的 MAC 地址。那这边的话，它可以看到它的父节点是谁。那您可以看，因为这个它是一级节点，所以它的父节点就是 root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linkcon 就在底下挂了多少个子节点。那这部分的话，就是整个拓扑图绘制出来就是长这样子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就是1000个节点的网络的一个拓扑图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给各位看一下它实际在做抄表测试的一个状况。好，那这个部分的话，其实是我们从4:51环境架设完了之后，我们就开始进行去测试。那这个就是1000个节点，我们把它去依序的去做 pin。这边您可以看到，我们这个测试开始的时间就是今天下午的4:51，我们把环境架设完了之后，它就开始进行去测试。这边就是在一个像电表的一个应用场景，我就是依序的去跟每一个节点去做抄表。那这边我们现在就是直接用 pin 的测试，你可以看到从4:50到现在已经进行了将近1万次的抄表，那大概是9707.03次。到目前为止，整个调包的次数只调了8个 packet，所以它的 PER 是0.08的一个调包率，所以您可以想见，在实际的应用上，这样的一个1000点的大规模网络分到了6级，那但是它还是能够保有一定的成功率，而且在这一个的测试上，我们是没有所谓的重传，但是实际上在应用场景上，不管是电表或者是其他 IoT 的应用层，通常为了确保它的通讯成功，所以当它抄表失败或是要资料失败的时候，它在应用层都会去做一些重传的补偿机制。那如果是做了这一些应用层的重传机制之后，那这个应该是可以达到将近100%的抄表成功率这样子。